好，来关心天气了。周末假期星期六的时候，西半部地区有比较明显的雨势。那现在看起来，今天各地呢天气趋缓，而且呢都有阳光露脸。高温的部分，西半部都有来到31度，东部地区同样也是有来到接近30度。不过呢，接下来要特别留意的，则是呢有些地方要开始下午后阵雨喽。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在最新的这一张雷达回波图上面，可以看到呢，台湾东侧有些的对流云系，主要呢是昨天通过的这些近地面水汽，但是现在要看到的是，在宜兰以及新北的山区，午后的对流逐渐正在发展起来。那目前在宜兰以及新北市山区也发布了大雨特报，有要前往这些地区的朋友，一定要特别注意携带雨具，注意一下路况。接下来我们从云图上面带大家来看到呢，这个雨区预测的部分呢，台湾附近今天来讲的话，主要还是东半部地区以及中部、南部的山区、北部的山区，容易会有一些的午后雷雨发展。不过呢，到了明天上半天的这段时间呢，降雨又会趋缓下。不过明天的下午呢，同样还是会有一些的对流发展起来。云图的部分，我们带大家来看到，在接下来呢，东侧的云系还是有一些，午后主要就是一些对流发展云系，接下来大致上都还是晴朗稳定，炎热的天气形态会一直持续到下周二。那未来一周的天气状况如何呢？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在星期日到星期二这段时间，各地呢晴软如下，外岛有些局部起雾，午后呢偶尔会有一些的局部阵雨发展。星期三到星期四的这段时间，东北风稍微的增强，而且呢北部跟东半部的迎风面容易会有一些阵雨的发展。那在温度的幅度呢，大约会下降2到3度左右，也就是呢北部地区大约降到28度左右。而到了星期五呢，水汽量逐渐减少，东北风也逐渐减弱，温度又会再回来，北台湾又会回升到大约30度左右的高温。那在接下来到了下个周末的时候，天气还会有另外一波的变化。来看到各地的详细的预测咯，北部地区在明天的高温同样可以来到30到32度，台北午后有些阵雨的机会，中部地区明天在雨量稍微增多一些，高温的部分在31到32度左右。南台湾明天同样也是晴朗炎热，高温可以来到31到34度。东半部地区明天在花莲有些局部短暂阵雨的机会，而在外岛地区天气也大致晴朗，但是呢容易晨间起雾。